今天我们要做一件大事，登山。而目标有3个：第一，收集山里这个月的昆虫检测数据；第二，寻找电竞狮猴的踪迹；第三，为了拍到一个全网没被曝光过的食人湖，一个大航就会下雨的高山湖泊，还有一个安全归来。第一天，先前往大本营，一个位于3300米海拔的野外大本营监测站。今天很轻轻松松哦，只需要徒步3个小时。现在他们2个人要去林子里面采集数据，然后杨霞说，猜的人可以先走。你可以先走啊。那我们先走了，拜拜。这昆虫学家真厉害，每次都在前面漫游等着我们，还怎么这么厉害呢？当路程走了一半的时候，我们遇到了一户人家李叔叔，我们跟他买了一个超大的生肉，给今晚大锅加菜，而且李叔叔还会亲自送上来哦。这么慢了你？你看我们气都不喘。啊？怎么会有像你这样子的人啊？哎，一点都不累。但大伙在野外一定不能得瑟，不然就会。你上去有没有事？没事。他这里挺滑的，你踩哪里了？你那个踩我了再走。好。我拉我领走。终于停雨了，又下起雨来了。我们也不是特意挑个雨天才出发的，只是云南的雨季啊，阴晴不定。当有雨，才会有彩虹呀。彩虹过后，终于到达大本营。终于来到大本营。哇！栗树上的青蛙叫做欧巴，美女叫做咱们来。这是我去年就是21年的，这里有好多的那个气垫床呀，还有被子啊，都是平时的话都是那个学会对那些在住的。早上起床然后就做了饭之后在这个平台里面吃。这边的话是放了那些我们的一些设备。这一个就是刚刚的厨房，这里是个大的宿舍。进去看看什么设备，好像跟我同款上盘哎。啊，有蜘蛛哎！哇，蜘蛛！我要爬起来了。也不怕。怕啥？这么晚了，饿了吧？在野外，我们就先随便的吃一点吧。上盘有个棒，我就颠起来了。你把这放松容了是吧？松松玻璃道。那我可以一半给你。你先吃。好。不是很辣，但是你也来一个。我吃不下，我吃不。什么人啊？我吃不了蒜头。这边逛过一次，但是我要说那个开船一样的。我也准备了。我想拿一下那个。背的睡袋。起个小早，我们今天目标是跑到食人湖，一个与世隔绝的食人湖。出发！呀！
下得这么快的你？我下得好辛苦，怎么下得这么快？终于拍得到你们正脸了。这就是收虫子的网，大的是收飞行昆虫的，飞行的，然后小的是收地面爬行的昆虫。又一个。你太广告了。大家喝了都说好。就是大家好才是真。好消息，好消息！这里又有一个网。因为遇到监测网，他们就要收集数据，就需要工作了，而我就可以休息了。采布就可以拍照了。龙丹。在叶子底下长出来了。哇！哎呀！萝卜脆。快点把菜给拿过来。明确啊！看起来出了这。哦，你。放屁！录像在这里，快点！你没有录啊？录了，快点！快点，愿赌服输。哼。感觉突然要下雨了，给我一跳。百味路在何方？终于到了！哇，为什么突然下雨啊？千辛万苦背了上来，结果下雨。这不是什么传说，这是有科学依据的，好吗？听雨。我们过来穿个雨衣。听。不过来都来了。天上风筝在天上飞，地上人儿在地上追。你若担心你不能飞，你有我的蝴蝶。刚刚为了等雨停，安排到食人湖，我们在那等了好久，因此耽误了归程的时间，最终得摸黑下山。好了，暂别大本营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今天我都没有背背包，那是因为我太菜了。但其实呀，他们再好的身手，也只是因为要经常上山做调研而练出来的，全部都是一天天的积累。他们原本也只是一名普通的大学生。最后一个了是吧？快到了，收工了。登山徒步过程中痛不欲生，但跑完以后回味无穷，是痛不欲生的回味无穷。虽然这一次没有遇到野生金丝猴，也没有一个完美的天气，但过程中我将身体交给大自然，而大自然把我那焦虑的二氧化碳转变成无穷无尽的阳光氧气，这感觉真的太棒了。
你们说，我们人类啊，能不能也像自然一样，能待在一个没有天花板的地方？不能歇呀，一歇就，果然是老了。